哪吒，新年长高高啊！别光说，来点有营养的。咱也整点。姜子牙呢？应该还在钓鱼吧？要不给他送点。这都连着几天不吃不喝了，姜子牙可真是厉害。这走上天梯的第一人，境界就是不一般的。蒙牛送营养，新年更要强。蒙牛。